箴言第四章第23节，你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真正爱人有时候 是对自己一种的损害来的、啊、你愿意恒久忍耐一个人，就好像人家迟到，是不是？那你会不会立刻发敏感呢？那你已经看到你有没有Agape的爱了，是不是？人家做错事，你会不会先看看究竟人家有没有一些的理由，还是你立刻发晒脾气出来？你会看到外邦人都知道这种叫没有修养，是不是？但是法国基督徒呢，就如我所说，他不认识真理的话，他连分都未识分。他未识分这种爱是会带落地狱，而这种爱是圣经里面一路都强调我们不可以有的。圣经里面讲给我们听，所有神的话语十诫的总纲就是这个字，就是爱这个特质。但是想想连一个这么圣经里面重复又重复强调又强调的，始终你会发觉纸上谈兵就是纸上谈兵。更加不要讲圣经里面其他的经文，是不是讲关于不要借钱，关于教会应该怎样的体制，关于教会怎样和谐合一，很多这些根本 你发觉很难跟那些根本已经完全对神的话没有意识要执行的人去分享。所以这个就是神所给我的感动，就是 将我自己的思维方式和一般人的不同，我由很仔细逐步按部就班拿出来。尤其是当中我通常的分享，就会直接将一般人他们做的做法和圣经里面其实教了我们另一种的做法去做一个对比。所以变成通常我每一个信息，每一个题目都会讲很多篇的，即是不会说只是纸上谈兵，浮面讲了抛了节经文出来就算了。因为本身这一种抛了节经文出来就算，那种就已经是伊罗的爱，那种就已经不是阿加皮的爱了。所以你会看到在、如果现在这么讲你就会明白，为什么那些暴发户是最用伊罗的爱，是不是？你会看到暴发户是最什么？最猛整啦，最没有耐性啦，你会看到他吃一餐饭啊，坐一次车啊，买一件衣服啊，他都会猛整很多次的。那你会看到了，因为为什么？因为越没有耐性的人呢，就越活在伊罗里面。你会看到外邦人当中最衰那些，最落地狱那些呢，就充满这种爱。所以身为基督徒，尤其我们慢慢在信主的年日越高越耐的话呢，你怎样看到那个人是真真正正是一个神人呢？其实就是看他们有没有Agape的爱，就是说你看到这些人的耐性呢，是不是比常人更加好？你会看到这些人的修养是不是比人更加好？他们怎样对他们身边的人，最重要的就是他们对他们的下属啊，对他们的配偶啊，甚至对他们的仔女啊，他究竟有没有这些？如果没有的话呢，那你知道这个人都是明白吗？他的信仰是虚的，不是真的，是假的。但同样我们用这一点去看自己，那你就立刻知道，简单来说你知道自己信仰的斤两，在神的眼中究竟你是个什么人，还有你在神那里得到什么咯。因为神就是什么？神就是爱嘛。那我们经常都说要似神似神，那究竟我们似魔鬼还是似神呢？是不是？那所以你立刻，我现在就这么说，你已经将他再联系翻圣经里面好多地方讲关于爱啊，讲关于神嘅地方咧，咁你即刻知道自己嘅斤两啊，唔使吹嘘啦，唔使讲啦，吓，唔使讲辈分或者信主年份，你净系睇你自己嘅爱心有几多，阿加皮嘅爱我讲紧，咁你就即刻知道你喺神眼中，同埋你究竟有冇枉费一生啦？你累积咗伊罗嘅爱喺你人生当中去行完你一生啦，定系你已经冇枉费你一生，利用过去信主嘅每一个年日去累积咗你一个嘅阿加皮。没错，天性我们个个都没有加皮的，但是问题我们有没有累积，甚至将它变成我们生命一部分，成为我们自己的性格和内涵一部分。到离开世界的时候，你带着是一个什么的性格、情绪和性情来到神的面前，那你就知道你所得的奖赏是多少，那你就会知道你走了多少真理。因为真理越行就应该越锻炼到你的Agape的。这个就是为什么圣经要我们去交流报道、去跟进、去大聚会，其实这些就是磨练我们的Agape咯。但很多人在我看到这些责任、这些压力、就反而呢越来越依罗、你就会知道这些人行真理都是枉然的，这些人参加聚会呢都是枉然的。所以你会看到呢，现在你又再看再实际一点，你会看到一些人、他连听完一篇讲到聚会的耐性都没有、你说这些人有没有爱真理、明明、这些我们可以用最冷静的方法，最基本的逻辑，你慢慢贯通了关于信仰的真谛了，是不是？
我就是讲紧咁啦，每一个真理，每一个真理，如果你将佢遗留喺纸上谈兵嗰度咧，冇嘢讲嘅，亦甚至你都唔识得分别你自己究竟做得啱定错吓。但如果你当佢唔遗留喺纸上谈兵，你照翻圣经所要求我哋将佢实事求是摆喺人生当中咧，你突然间就分辨到乜嘢为之真信仰，乜为之假信仰。你突然间要发现，原来信仰里面有好多嘢你系要做紧，而并且有好多嘢神系计算紧，而我哋亏欠咗神都唔知啊！如果我哋唔认识呢啲嘅真理，所以譬如好似喺呢一度，即系顺带身为你哋嘅牧师啦，所以俾一啲嘅提议你哋吓，即系喺日常生活当中点锻炼自己啦。譬如好似你系仔女嘅话，你要有耐性去听完父母或者你嘅师傅嘅教导。嗱，见唔见啊？耐性啊，耐性啊，就即系话你用 agape 去学习。因为如果唔系你唔喺呢啲咁基本嘅学习，咁第日你做领袖，冇人管住你嘅时候，咪典型好似有啲人咁，冇人管佢噶，你中意做乜都得。咁你就会睇到佢所有嗰啲最污秽嘅都会发晒出嚟噶啦。咁你要睇到有啲人会犯奸淫啊，有啲人会放纵佢哋嘅生活啊，系咪？当一个人完全走在伊罗当中的时候呢，放纵就是叫做自由啊，你要记住明白吗？所以变得很疯狂的，当人不懂得分类的时候呢，他直情他以为做什么都可以的， OK， 但其实不是的。所以做父母做领袖的就怎样啊？做父母我们要懂得用 agape， 就是说我要用耐性和教导去帮我们自己的子女咯，是不是？因为为什么我们要闹啊闹，其实就是伊罗，就是我哋唔想用时间，我哋唔想用脑汁，系咪？我哋唔想用明白去帮我哋嘅仔女啫嘛，系咪？咁但系呢啲人最尾咪收翻自己嘅所杀嘅种咯，系咪？别人一样唔会尊重佢噶。好啦，你做领袖嘅时候，咁好多时你教或者系俾你去教嘅人，咁自然系渣过你、蠢过你或者慢过你噶啦，系咪？咁我哋要懂唔懂得佢做错嘢、佢迟到或者佢令你失望嘅时候，你用agape去爱佢咧，吓，即系你理解咗个情况，而并且去教翻佢咧。而不是找他去出气发敏感，啊，没错了，出气发敏感或者骂是最快去改一个人， OK，啊，即而甚至如我所说好像香港牧师他觉得他继续不行真理，因为为什么？因为用血气去所谓行真理都是有成果嘛，是不是？但是问题是 你这样杀了什么种呢？是不是？因为威吓或者威胁的话对仔女都可以，是不是？但是问题圣经说这种是惹儿女的气，我哋尚且对我哋自己嘅仔女都唔应该咁，何况神将个灵魂交俾我哋去对一去门徒训练佢。箴言第四章第23节：你要保守你嘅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嘅果效是由心发出。神爱我最亲切，那么接近，我远离，从亘古也不变。终不舍弃，爱我护惜我，日夜在引导，让我这生得到护庇。我衷心赞颂你，感恩末日我生，纵依旧群中却被提起，我一生永念记，从未忘神心恩。我更加热心，因找着你。